我的装备当中，很轻，但是在特定的时候能够发挥很大用处的装备。好，首先就是我处理水泡的时候的一些装备。这个是 Moist Skin， 它就是它里面是像这个样子，它有一些裁剪好一些形状，它是比较厚，然后比较舒服，也蛮黏的，一个贴片。当我们在爬山、在走路的时候，如果说脚上出现热点的时候，热点大家应该都会有感觉，就是我们脚的某一个部分，因为我们走路的姿势去摩擦到鞋子的地方特别多，那就会慢慢的就会有热点出现。因为水泡它其实是一种烫伤，当热点出现的时候，我们首先就是要让它不要再去继续的摩擦，或者是说减少它摩擦的时候的力道，那这个东西就很好用。不过呢，因为它这一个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贴着很好用，可是当我们在爬山的时候，我们几乎无时无刻都在走路，所以说它的粘性就不太够。这个时候呢，我会搭配另外一种叫做 Look Tape。我临时找不到我的那一卷胶带，大家请看图片。那我会把它分装。分装有两种方式，一种是像这样子，缠在就是塑胶的卡片上面。那要用的时候就只需要像这样子把它撕开来 ，OK， 这样子就可以用了。因为它很黏，所以说这样再撕开来用还是可以，粘度还是很够。那或者是说呢，可以找一个像这种的塑胶的纸，像这个是饼干的包装嘛，就这样子直接把它贴在里面，这样子的粘性会比刚刚这样子保存来的更好。好，那我刚才讲到，我们先当我们脚上出现热点的时候，就先贴上这一个，然后再粘上这一个，这样子就几乎是万无一失了。我曾经这样子贴着走了，我忘记几天了，大概是两天左右吧，那都没有掉，没有问题。然后酒精棉片也可以准备，如果说我们没有及时的察觉到我们的脚已经有热点，然后它形成了水泡，这个时候要不要刺破就要看情况。如果还可以接受，那就不用刺破。如果说真的很大的话，那就把它用针，然后用打火机烧一烧，消毒嘛，然后等它冷却，冷却之后再刺，不要很烫的时候就去刺，把它刺一个小洞，两个小洞，然后把水挤出来，然后用这个酒精棉片抹过去。那个挤破之后，那个皮不要掀开来哦，除非你很讨厌那个人，如果你在帮别人处理的话 ，OK， 好，那把它刺破之后，然后酒精棉片这样子消毒，然后再贴上我们刚刚那个贴布。好，这个大概就是我的水泡的处理的方法。这些东西都很轻，但是当它需要用到的时候，就是会非常非常的好用。然后呢，还有另外一个东西是这个，这个是 Body Gel 的。然后这个的它的成分是什么我不晓得，不过如果说您有是在跑步的人，应该都知道这个东西，它可以减少我们的脚自己的脚趾之间的摩擦之类的。然后呢，我会知道这个东西其实是在这一本书里面有写到的。这本书的作者是美国的一个轻量化的一个长距离的徒步健行家。这本书在台湾它其实有中文版，不过这个是第二版，就没有再翻译了，所以说我就买进来看看，看有没有多什么东西在里面，不过也没有把它看完过。好 ，OK，Anyway，、okay, 那我不会整瓶带出去，就把它分装。
这个的用的时机是当下雨的时候，因为我通常是比较不穿防水的鞋子，下雨的时候我预估明天会下雨的话，我在今天晚上就先抹上这个，就直接抹上这个药膏。这个是刚刚那本书的作者的用法，他觉得这样子的话可以让脚形成一个比较不亲水的薄膜，让我们的脚比较不会皱皱的，然后就比较不会去摩擦，就比较不容易起水泡。好，那这些的话 OK， 这些就是我处理水泡的方法。接下来是我的一些处理外伤的一些东西。我们在山上，如果说我们发生了什么意外，其实我们能够做到的事情很少。不过呢，伤口的清创，就是清理创伤的清创，是我们可以做得到，而且会很有帮助的一个步骤，在处理伤口的时候。那首先，我会有准备这一种剪刀。那这个剪刀它，我去药房找了，它是有一点点弧度，不知道这样看得到，有一点点弧度 OK， 所以说我可以这样子来剪东西，不会去刺到伤口。那这个用处就是把烂皮剪下来，有的烂皮呢，它上面的沙子几乎是已经没有办法去把它清洗，或者是说直接剪下来反而会比较不会有那么的折腾，所以说这个剪刀我会带着。然后呢，在清洗的时候有两个工具，一个是棉花棒 OK， 好，就是努力的刷，用力的刷。如果你是帮别人刷的话，因为那个人一受伤，据说啦，我不晓得，肾上腺素激发，所以他不会感觉到痛，你就用力的把它刷干净。清创要一次完成，要分次做，就是一种，也是一种折腾。好，然后接下来呢，是有些地方棉花棒可能刷不到，就可以用这个是空针筒，这个去药局也买得到。这个是针头，它可以分开来嘛，然后把它逗上去，好，然后就可以以前我会带这一种生理食盐水，不过后来我去上课了之后就说煮过的开水其实就可以代替生理食盐水。好，那我们就去把不管是生理食盐水也好，开水也好，我们就把水吸起来，然后就等于是加压水柱嘛，就去冲洗伤口。好，这个是比较小的针头，其实也可以买大一点，我觉得重量应该不会差太多，但是操作上会比较好操作，因为这是我早期买的啦。 OK， 好，所以说这个就是清创。那清创完之后呢，就可以抹上药膏。如果说是伤口面积比较大，或者是像擦伤那一种比较看起来脏脏的伤口，就可以抹上有抗生素的药膏，这个可以去药局问。好，所以说这些就是我这个没有了，这个就是我的清创用的工具 OK。 好，接下来这个是高山症的症状表。那我在刚开始爬山的时候有去上那个米亚桑的迷途自处的课程，那时候讲师就讲到说，这种高山症渐渐被人知道了之后，那在山难的案例当中，高山症的案例就急剧的上升，因为大家都觉得自己已经得到了高山症，只要有一点点不舒服的话。不过其实高山症它是有三种的不同的症状，就是急性高山症、高海拔脑水肿、高海拔肺水肿，那总共呢有14个症状，而且不是单一症状出来就一定是高山症。那这个东西大家可以先上网络上面搜寻高山症的判断跟高山症的用药啊这一些的，甚至也可以去上课。因为高山症如果说真的是高山症的，那在高海拔的地方，尤其是台湾的高海拔，它走到比较里面了之后要出来就要有很多天。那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好，这个要讲，那就会是你们的手机吗？好了，是我的啦。
好，这个要高山症要讲很久，那我觉得大家可以先去做，那先去搜寻资料或者是上课。那我做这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不用去花时间去背一些东西，包括路易斯湖的评分系统我都不用背，我就把它印出来然后放，然后带着，也可以把它做成档案放在手机里面，不过我比较喜欢用看的，因为可以省电，手机开荧幕就很耗电。好，那这个东西呢我有拿出来用过两次，都是在带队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判断其实都还做得都还可以。好，如果说我们在山上我们不会自己判断是不是高山症，那就会交给别人去判断。在路易斯湖评分表里面也有说到，就是说判断这个东西是由患者本身来评估，这是合理的，因为有很多东西是需要用现在的情况跟可能一个小时前的情况跟上山前的情况来一一的来做比较，看我们的症状有没有越来越严重。好，这个真的没有时间再讲了，总之大家三高三一定要了解高山症，不要把自己的小命交给别人去判断，要自己判断，而且说实在不会很难。好，所以说这个是高山症的症状表评估表，然后当然也有列出来用药的剂量啊，脑水肿要吃什么药，肺水肿要吃什么药，这一些其实药品的话也可以透过有一些高山症医疗门诊，其实甚至是有一些嘉义科也拿得到啊。好，又讲了。